在网吧偶遇校霸，没想到。宝贝，你在干嘛呢？吃过早餐了吗？怎么不理我？虽然我们是网恋，但我真的很想见你啊。怎么是你？你笑什么？我看到有帅哥在我旁边，高兴坏了，哈哈。刚才的事敢说出去一个字，你就等死吧。好嘞，我什么都没听到。大哥找到大嫂了，她确实进了这家网吧，穿着黑色短袖和牛仔裤。我不是。宝贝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大哥，我真的有点别哭了，拦着他。走。好吧，有些热闹不该看。你给你女朋友打个电话就明白了。手机没电了。够了。干嘛？我可是顺气上。你下楼下。他妈的，他手机没电，还是老娘给的钱。他不舒服，你照顾一下我大哥吧。我不，哎，算了，哪里不舒服？就都发烧了。发烧？那还不够。你好，你的 WiFi 到了。